英怀古籍其字，作者杜甫。遥落心地送玉璧，风流如雅忆我时。仰望千秋一洒泪，萧条易代不同时。江山古铁同文者，云雾凤台起梦时。最是楚江故明灭，旧人指点到今宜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